淳朴的啊，所以这个球麻丝为选用的，就是整个是比较素朴的颜色啊。那在我们刚刚呢，我们有剪下来像一只这样的一个竹哈、啊。好，那我们可以把这个竹呢，也稍微的做一个搭配啊。那有时候竹叶会微掉啊，那您可以把它用报纸包一包啊，然后把它浸泡在水里。那这样子呢，这个竹叶呢就可以保留的时间比较久一点点啊。那虽然它不能永远的保留，可是有时候我们应用在某一段时间里面啊，比如说像郑板桥刚刚说的朋友来自，有朋友要来了，那我们在事先知道他比如说他几点要来之前，我们先做一个准备啊。其实待客之道，常常都是被我们现代的人所忽视啊，比较不懂得怎么样去接待客人。那我们要怎么样把它提前啊就准备好，比如说先用报纸把它包一包，放在水里泡一泡啊，然后喷点水，那这样子的竹叶就会很漂亮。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呢，那我在上面呢，我可以再放两个杯子啊，两个杯子哈。好，比如说我把它放两个这样的一个杯盏，跟这个竹叶结合在一起哈。然后呢，我这边刚好有一个也很美的一个人面竹的一个茶折啊，那我也可以搭配在这个作品上面。好，那我们就可以有一个很正式的一个花座，然后再加上一个桌面席面上的一个感觉啊。所以郑板桥是自己亲自画画的啊。那我记得我也读过一首诗啊，是现代诗人管管的诗啊，他谈到怎么样结合自然的美景啊，来想象自己在创作画作的感觉啊。那我们接着待会儿再继续慢慢的来欣赏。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刚刚介绍到近代诗人管管有一首诗啊，这首诗的名字叫花瓣窗。那管管在诗中写的呢，他说呢故意不关窗啊，让野樱的小女儿叫樱花的能够来到我的窗前写诗。他说我早早就在窗前为你铺上了一批的白绢呢啊，然后呢，他就说让花瓣来写诗，然后呢，我想想，那个一定是在窗前有一个樱花树，然后管管铺上了一个白绢，啊，然后他说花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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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落下来很多很多很美的花瓣在那个白绢上，然后管管很开心的看着那个花瓣啊，掉了那么多在他的白绢上，啊，他很开心，他说呢，我赶快去煮茶给你那个花瓣。小丫头吃，小丫头喝啊，所以我想诗人有时候这样的一个意境啊，他把在窗前铺了一片的这个
白绢，然后让花瓣吊在上面，这样的那个诗情画意的生活呢，或很闲适的生活呢，有时候也是我们现代人呢所缺乏的。那我们知道呢，其实现在的台湾人已经可以过宋朝贵族的生活了。那我想台湾呢，这些年来最吸引大陆的观光客呢，很重要的就是我们一定要加入很多的文化跟艺术跟人文的思想在里面。那我们什么叫人文的思想啊？就是我们要有尊重别人，那能够尊重万物啊，就像师父的那个生命的理念一样，我们要懂得护身啊，那懂得放生啊，那懂得爱护所有的一切的所有的这些众生的生命啊。所以今天我也借有一个这样的一个白绢啊，这样的一个白色的一个琼麻丝呢，那我们有时候在家里啊，那我们可以把它加上在画艺的创作上，我们也可以把像这样的一个竹叶啊，那很随意拈来的啊，把它放在这个上面啊。比如说我用了两个这样的一个竹叶啊，一个横的，一个直的，那就像你在画竹一样的感觉一样哈。然后呢，也是一样，我用一个这样的一个花器啊，各位来画的菩萨可以看到，这个花器也很特别哦。啊，你看呢，中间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洞，然后旁边有一个小洞。其实这种灵感呢，都是来自呢我们莲花的创作啊。那我在还没插花之前呢，啊，我先加上一个这样的一个笔杉啊，这样的一个笔杉哈，然后呢，再加上一支啊这样的笔啊，这样的笔啊，借由啊郑板桥讲的啊一张宣州纸啊，那几笔折枝花。那我们不一定要画花哈，我们比如说我们加上一个这样的笔跟纸的感觉，就好像自己要在画画一样啊，那这样的意境呢啊就感觉很好了啊。那在这个作品上面呢啊，当然如果我愿意再加一点点这个茶盏啊，茶盏啊，那我们今天放一个杯就好了啊。好，那我们看到一个最适合的角度，我们把它放到这里好了。好，有时候你可以先插花，但是有时候你可以把整个情境都布置得很好了以后，你再开始再来插花。那我们在这么美的这个意境中呢，我们只要插上一朵小小的花就可以了啊。那各位可以看到呢，我手上的这一支玫瑰花啊，好，那我们让它很自然、很闲适的、很随意的哈，然后安置在这样的一个器上啊。那我把它的叶子稍微减少一点点啊，好，各位可以看到它这个感觉真的是美极了啊。好，我们把它这个叶子在玫瑰花的花叶再少一点点。好，所以呢我想我们今天借由这样的一个意境的感觉啊，然后来表现。那我们台湾呢也是一个虽然是一个海岛国家，但是我们台湾产大量的茶叶啊，那茶的生活呢，随时随地都在我们的生活空间中呢啊陪伴着我们啊。那我们知道呢，我们说茶有十里啊，那我们说呢，以茶散闷气，那以茶驱睡意啊，那以茶养生气啊，那以茶除病气，那以茶利理人啊，那以茶表敬意。啊，那以茶藏滋味，那以茶养身体，啊，那以茶可养心，那以茶可行道，啊，所以在这个茶的十里中呢，我们可以发觉茶可以让我们养生保健，啊，那也可以在中间学到很多很美的心意，啊，然后也能够表现自己对别人的一种恭敬之意。啊，然后呢，也能够在茶叶茶道中呢，看到茶的这个芬芳的美味，怎么样去供养大众？那也懂得自己掌握自己当下的因缘，好好的把这一生善用啊，然后去跟很多人结善缘啊。那台湾呢，很多的地方都是茶乡，所以这些年来，很多地方借由这个生活空间美学，能够跟茶艺来推。结合在一起，那我们在平常呢，除了把自己这个对于艺术的一个小小的美的一个经验供养大众以外呢，也希望呢能够把我们会的这一些小小的才艺呢，能够带到很多的地方去推动我们台湾地方的观光产业，
那可以让我们台湾的那个地方观光能够更加的提升，那产业也能够提升啊，那我们那些很辛苦在这片土地上耕作的茶农啊，他们所种出来的这个结合天地霞蕙之气的啊，结合天地日月精华的茶，也能够让他们能够供养大众，那让这些茶农也可以有一个很好的生活，那结合他们的生活品味啊，那大家都能够很愉快的活在福尔摩沙这一片土地上啊，那愿此香华遍满十方，供养三宝，护法龙天，普熏众生，共入佛智，阿弥陀佛。菩萨阿弥陀佛，最近世界上各个角落，包括我们台湾，各位都看到这么多的天灾人祸，甚至有很多人忧郁症乃至自杀。为什么？这就是我们人类的心贪心嗔心所造的恶业，特别是杀生的恶业。每个人对这个世界都要有责任，佛教讲缘起法都有关系，所以希望各位最近多吃素，不要吃肉，多念佛，以慈悲心去做各种的修行，多放生，多施食超度，来回向整个世界，这个才是慈悲的责任。阿弥陀佛。慈悲仁爱能成就一切善行德业，戒杀吃素能化解世间刀兵瘠疫。中华护生协会慈悲的道路与您一同前行，护持账号42138483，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协会。我是三军总医院院长蔡建松。防疫期间，许多民众选择餐点外送代替外出用餐，提醒外送员及业者落实以下防疫措施，守护彼此健康安全。第一，外送员应每日早晚量测体温，做好个人健康自主管理，如有发烧、呼吸道症状，应立即就医并回报业者。第二，外送工作期间应随身携带清洁及消毒用品，加强保温袋及车辆等物品的清洁消毒。第三，取送餐时应全程佩戴口罩，并建议佩戴具有挡风面罩的安全帽。最后，鼓励民众使用无接触取送餐服务，以信用卡线上支付，
并与外送员保持适当社交距离。职场防疫，你我用心，食品外送，大家安心。